肥猫在阿联酋的杜拜有一家帆船饭店，作为世界最豪华的饭店之一，它的自助餐到底有多夸张？人均不到500元，不仅包含价值1000元的烟花秀，还能无限畅吃当地食材。锅、清蒸白虾、羊肉炖饭、中东冷饭店手扶梯两侧是海洋景观鱼池，中东人特色料理与手抓饼，就连甜点区都像艺术馆一样精致，但是非常甜。更让人震惊的是，甜点非常多，精致金箔点缀。你愿意花多少钱来吃一顿呢？柴肥猫旅游官方频道。好。我的哦，对，好的，这样，有。